开房，开房！啊，我开房！我盯住我，盯住我！他们在水里面也游得慢，你放你，你不用担心。嘿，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木桃做的鱼，木鱼二小铃铛。嘿，小伙伴你好，我是小铃铛。好嘞，欢迎收看我们最新期的《凡人修仙传》第三季。感谢小伙伴的收看，小伙伴观看我们的视频一样记得点赞、评论、留言、推荐，谢谢大家哦！谢谢。来吧，咱们学会武侠三千水平的剧情啊！三千水平，我是炼制了六阶的法宝招魂幡，还有那个六阶的丹药叫做混天丹。这个混天丹的话，它的功效是能够瞬间增加咱们增援。我是通过这个丹药把自己的修为境界突破到了化神初阶，面对了第一个雷劫，才劈了两道雷下来。好吧。那么咱们这期的话，按照小伙伴们的要求，咱们得把咱们驯兽师的那个实力再往上提升一个等级了。得给老鼠制作一个那个飞行者的那个插件，让他们成为最强的老鼠。嗯，走吧。这个什么飞行者的话，他需要的那个材料非常的苛刻，苛刻什么鬼？苛刻。需要咱们去一趟那个一个新的维度，叫做蜀西洲啊，去挑战一些 boss 来获得这些东西，然后再通过这些东西来合成这个。这个飞行者的话，它可以给老鼠提供1000点的那个基础生命值，90点的那个护甲，102点的攻击力，以及急速恢复健康的那个效果。当然，咱们去到这个蜀西洲的话，需要用到这个肥硕的奶酪令牌，这个东西呢，咱们只要打老鼠，就有一定的几率可以掉落那个这个令牌的碎片，拿9个这个令牌碎片就可以合成出来了。走吧，我看一下传送门给它弄到哪，直接弄到这边吧，直接右键下地面 ，OK。目标达成，蜀西洲。哎，在水上哎，哎，怎么回去来着？死回去吗？完了，怎么回去啊？哈哈哈！这是个头疼的问题啊。前面是什么？那什么东西在天上飞？对啊，金光闪闪的，像老鼠。过去看一下。这个坑是那个什么冰蚁的坑，是什么？蜀西洲，什么什么什么精灵吧，应该是。哇，你打我干什么？他打你！好了，你慢慢的跟他玩吧。我得去找这些 boss 了。这 boss 的话，在这些什么残破的祭坛这边，是会生成的。我去找一找，这边还有一个，我看那个吸血鬼。哇，什么东西发射激光？刚刚是会有血条的吗？肯定有血条的啊，我记得好像有一个那个什么机器老鼠，那个机器老鼠挺强的。准备好了吗，孩子们？什么情况？我刚刚在水里面看到了一个那个像海盗一样的那个就骑着船的小老鼠。要打他！咱们需要他掉落的一个什么东西。你不是也获得成就了吗？你也打到他了。哎，没掉，这有一定几率的。跟你看这边好多。倒数帽，倒数帽，倒数帽什么鬼？倒数帽我记得是需要的。再通过我身上的那个什么修护护符给他修护一下。修护一下。这个老鼠跑得飞快。哥你快过来，他们在打呢。仔细看小地图。楠楠。这边好多个，前面还有一个。一个帽子就够了。哎，应该是这个祭坛。这边有个黄黄的，你看到没有？等一下，我先来这边看。哎，我记得好像那个什么机器老鼠，它好像是在这个祭坛上生成的呀。上面有哥，你看这石块，还有那个金块，怎么啦？
知道，你看那个金块的这个老鼠。我现在这里啊。嗯。你是不是回家了？没有，我怎么没有吸回去？那就还遗憾的呢，那就还需要一个那个，还需要一个那个，咱们才能回去。这个家伙也是需要的，需要他的那个头。这个小鹦鹉，哇，哥这边有好大的老鼠，巨大一只。好，我来了，娜娜。这边，那就在雕像旁边。这个老鼠我已经获得它的那个头了，咱们只需要它的头。哦，还需要什么老鼠啊？还需要那个什么机械鼠，以及那个什么鼠道，反正需要挺多的。嗯，鼠道的话就是刚刚水里面那个老鼠吧。来吧，咱们暂停一下吧。嗯，好的。好了。这个什么鼠蜥洲的降临力量的化身已经那个合成了，以及这些东西咱们直接找传送门回去就行了。嗯，看一下附近有没有那个传送门。我记得好像之前咱们来一趟这个鼠蜥洲，好像找那个传送门没找。哎，等一下，头顶这个是不是？等一下，这边有个海盗船。哎，是这个没错。是那个吗？快TP吧。好，我来了。走。一，啪！哎，你居然没摔死，可以的。差一点点，我就看一下那个，咱们先把老鼠的那个插件给它插件取下来，需要用到四个才能合成一个。OK。合成一下，飞信者。对于飞信者来说，战神算什么？然后这个飞信者，我要不给他定个价格吧？定个价格，可以。定个多少钱？那些东西，咱们去趟蜀西州的话，就可以收集到的。要不给他定个、多少来着？3点吧。来吧。我的孩子们，哇，金身，你看，嗯，啊，闪着金光，我的天，好好看哦。好，来吧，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他们战斗了。你千万不要打我啊。嗯，跟谁换手臂？刺激。等一下哈，哥你过来一点。哥你过来一点，我来传送，下传送到下面来。时间切换到晚上。咦，追不上我，追不上我，追不上我。你刚刚没打中我吧？刚刚是那个小，刚刚是那个蜘蛛打的我。刚明明是那个蜘蛛打的我，好吗？我还说他们在追我呢，追不上我。来呀！跑快点，再跑快点，再跑快点，跑，往前跑，追不上我，追不上我，真的是，他们的腿太短了，追不上我，根本就要给他们带两个插件，再带一个那个什么速度效果的插件，那咻的一下就跑到你面前了。你这就过分了哈，这不带这个样子的。快跑快跑，啊，我快跑，我跟着我。他们在水里面也游得慢，你不用担心。他们还一直追着我，他们好
持之以恒啊，又给他追上我了，又追上了。你是个傻子，非得作死，真的是。好玩，你知道吗？这吸血鬼都不敢打我了，来小僵尸打我一下。这小僵尸都不敢打我，他为什么不敢打我啊？不知道。哎，小白射了我一下。江湖铁男人有个地狱强化级的。他们真的好坚持不懈哦！肯定啊，是我的孩子们。哎，小白，你不要绕过来好不好？你走，再射我一箭。哎，我老鼠呢？去打那个小白呀！他们在追着我呢。又跑去追你了？没有掉坑里了吗？哦，他们在你旁边了，在你旁边了。哇，他们全掉到坑里面去了，傻了吧唧的。给我打到坑里去的，哎，还是比较蠢的。哎，传送过来了，我只要那个远离他们一段距离，跟他们保持一段距离之后，他们就会传送过来了。打一下这个小僵尸，一口四十点血。我现在靠近你，他还会打我吗？他不打我了。好。掉你骷髅，青毛猪，我觉得这个老鼠需要一些，这样的话至少可以保证你的安全。我想偷袭你，结果我自己把自己炸死了。我还有两只老鼠哪去了？哦，在这里。他们血量恢复的挺快的，也没多快啊，血量恢复的。别动，哥哥，你别动。回血的效果一般般。这个游戏吧，真的一点都不好玩。要多一些，要多弄一些。你想想看，要是一大群的老鼠跟在我背后，你想想看那个场面会有多壮观？非常的壮观。堕落圣骑，长这个样子啊，干什么？他们好像对我的老鼠产生兴趣了，为什么不打我老鼠呢？打不过，我觉得是。好，这里有个吸血鬼，来打我一下。有本事你去打我一下，除了他选择去打我的老鼠。哎，这有个妖兽，看起来很厉害的样子，四级的妖兽，来打我一下。你打他呀！我直接一拳就把他打死了，好吗？好歹我是他们妖族的王。周围的怪都没什么了，我就想打你一下，但是我小白射我太远了。小白射我，射我，射把老鼠，咬死他，两口咬死，138点血，两口咬死。这孩子小白，哥哥，你别乱动，有本事你就射我。他们在水上追你不到的，你看你后面有怪，我得赶紧跑。哇，你的老鼠就过来追我了。快跑快跑，小猪快跑。小猪快跑，他追上你了，快。我这里好多小僵尸啊。这里这么多的小僵尸啊，这小僵尸直接无视我，我的天，都不敢打我的好吗？这不差我，都不敢打我的这小僵尸。哎，你的老鼠是不是距离一段那个，就他不会来？跟你继续玩吧，麻烦你帮我踢出这个整合包，谢谢。是你自己要作死，怪我啊！我不跟你玩了。哎，他们跟这个突变小白，我的天，直接被他们咬散架了。直接被他们几个咬散架了。你真的是赶紧去研究一个什么不会死的东西给我好吗，哥哥？你开创造模式吧。那不行，那一点都没有升级的，我现在也升不了级了。
我都不想说什么了，好吧。刚好地上掉的东西，这些东西他们都会吃掉，连那个灵力他们都会吃掉。挺好的。我看一下，我现在功德值，功德值已经没了。全部用来抵御化神期的第一道雷劫了，第一个雷劫。唉，可怜的孩子，你在哪？空遁珠在哪？我派我的老鼠去咬死他们。别，你离我远一点就行了。打死你个青盲主！空遁珠！空遁珠在哪？走开！不要打扰我打怪。我就不相信呢，是吧？继续，走开你！哎，我的老鼠怎么在咬你啊？我老鼠怎么在咬你啊？怎么肥子啊？你能不能离我远一点？咋肥子啊？我老鼠为什么会咬你啊？你觉得呢？哎，我还有一些老鼠呢，拿去了，搞了，完了，完了，他们走丢了，就只有一只，哎，他们回来了，我记得是，来给你们吃点灵晶，每个人都有，不要抢，小猫看看，好 ，OK。他们自己的粑粑就不吃，你看好挑食。他不吃粑粑不是正常操作吗？他吃粑粑你敢带着他吗？来吧，咱们这期差不多该结束了，就先结束了吧。嗯，好的。好了，那亲爱的小伙伴们，咱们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小伙伴们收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